心灵蜜豆奶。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刘群茂，今天要和大家分享失败教会我的事。有一个故事说到，有一个黑人小男孩，因为皮肤的关系，在他上小学时常受到同学的欺负，大家以打骂他为乐。小学毕业那一年，因为当地的中学不招收黑人，但是家里没有那么多钱，于是黑人小男孩只好继续忍受一年的屈辱。后来黑人小男孩以优异的成绩中学毕业，也顺利地读完了大学，但他找工作时却处处碰壁，于是他决定创办一份杂志。因为当时银行借贷给黑人是需要一笔大额的财产做抵押，他只好向母亲借了一批家具。不久杂志获得巨大成功，他也将母亲最喜爱的那批家具赎了回来，但不幸遇到了金融危机，后来却又遇到内部的矛盾，陷入另一波的困难和障碍。他沮丧地对母亲说，看来这次我真的要失败了。母亲回答他，儿子，你努力试过了吗？非常努力的吗？黑人小男孩很肯定地说，是的，我很努力。母亲只对他说了一句话，孩子，努力永远不会没有用的。如果每次失败后你都选择坚持，最后肯定不会是失败。这句话激发了黑人小男孩不放弃的心智，后来便度过了难关，攀上了事业的巅峰。这个男孩就是世界知名的美国黑人文摘杂志创办人，而且是拥有三家无线电台的出版社总裁约翰森。亲爱的朋友，约翰森的经历告诉我们一件事，失败只有一种，那就是放弃努力。圣经里面记载的耶稣的门徒当年当初是如何的努力传福音，他们所经历的种种，当时门徒遇到许多的困难挑战，但这一切都不能够拦阻他们继续向人传福音，传递真理。这样他们宣教的精神和努力成为历世历代许多宣教士的效法和学习的榜样，最后传遍全世界。而那种宝贵的真理更是祝福了千千万万的人，使许多的人生命得到更新和改变。亲爱的朋友，你所做的一切努力都不会是白费的。今天愿上帝给你一个不放弃的心智，使你不论在任何环境都能够持续坚持。上帝必要赐福你突破一切困难，迈向人生的新境界。流泪撒种的必欢呼收割。以上节目由中广流行网罗娟、大伟主持的早安 EZ 购直播，欢迎电台好家庭联播网联合播出。士林林良堂祝福您有美好丰盛的生命。